你报复我爹的高觉，姑妈，你我两家的血海深仇，我宁可都不敢忘。你这个杀人凶手！他忘记了我所有的事情。你要让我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拉钩。我答应你。我喜欢你，即使你的缺点多如繁星。我希望我们永生永世在一起。我萧红叶此生非辱没不娶，没有你，我也不会夺火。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？跟你没关系。我告诉你，你是我的人。萧红叶，遇上你就是一切错误的开始。<笑>我还没玩够，怎么能放开你？把我当成你手心的玩物。在羞辱我，接着拖，践踏我的尊严！放开我！你这个混蛋！来！你别以为我不敢！动手！原来你这么恨我，你还是一直爱我的，对不对？从始至终，我对你就只有厌恶。我想跟你说，我记得我们走过所有的。 说过所有的话，我以前一定很爱你。